我觉得对男士来说是一个品味或时尚的一个象征吧。对，其实我对这个研究的不是很深了，就更多的还是衣服的搭配，或者它的设计，或者等等。不同的肯定是不一样的，因为不同场合有可能对衣服的颜色呀、啊，或者是等等了，对，是不一样的。啊，我还挺喜欢女表，有几款女表我还挺喜欢，想给我妈买一块。记得，我第一块买的表是给我妈妈买的，第二块是给我爸爸买的，第三块是给我自己买的。